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从孤鹤鸟开始》，作者胡尔该，演播三生静水、刘兆坤、蔡新纯等人。第304回，大魔鬼狐探索始末。李岩的眼光扫过这名超感雅克战士，手里的汉剑不自觉低了低。这是活尸，而且是四阶。眼前是一个看上去13、14岁的小女孩，脏兮兮的连衣裙，浅金色的头发，皮肤细嫩紧致，和充斥血污和辐射的废墟格格不入。深黑的眼圈和嘴唇让她多了几分哥特萝莉的堕落迷幻风格。可无论如何，李岩也很难把这个女孩和丑恶狰狞的活尸联系在一起。两人分别站在两栋楼的天台边缘，这名超感雅克同样在打量李岩。你不是游神，他冷冷地说道。李岩右手扶手腕，环龙剑尖向上一挑，没有回答他的问题，而是自言自语起来。我听说药师佛的领袖拉木爵是必区唯一的四阶病种，没想到大魔鬼狐狸居然有四阶，而且看起来还不止一个，难怪狂拽马的人会全军覆没。四阶病种是一道鲜明的分水岭，沿着四阶基因能力所需求的基础设施以及花费的财力人力都是天文数字，直到今天在整个岭东也只有三大强权才负担得起。抛开各类导弹、战机这样的军事重器，能单凭基因变异就达到四阶评价的兵种，未必要拥有可以媲美同阶现代化军事装备的破坏能力，可在战争中的某些领域一定具有无可替代的功能性。岭东初期群魔乱舞，三大强权的名字还没有影儿，人们没有从末日战争的影子里回过神来。后来庞贝军火的雏形，当时被称为庞贝生物科技及洛斯阿拉莫斯实验联合的机构，在岭东到来的第六个年头率先研制出第一种四阶基因药剂，名为普罗米修斯，含义不言而喻。服用并成功适应普罗米修斯药剂的是个奥地利女孩，也是人类历史上第一个四阶基因能力者。他并没有因此拥有超级战士的强力体魄，而是表现出对一切电子设备堪称恐怖的入侵能力。他甚至凭一己之力毁灭过几个企图和庞贝争夺话语权的国防科技公司的残存势力，用他们自己设计和总装的导弹系统，更是窃取和摧毁过无数其他军火公司电脑里的机密资料。那个时候真正能对岭东造成剧烈影响的军事组织之间流传着这样一个笑话，普罗米修斯的火种可以点燃任何一个公司的数据终端，除了黑星战车，因为他们的数据是用草纸和算盘记录的。当然同样存在具有强大破坏力的战斗型四阶兵种，因为远比导弹和战斗机灵活，不易察觉，威慑力同样巨大。无论如何，在这个黑暗动荡、人均寿命不超过40岁且有越发短暂趋势的年代当中，四阶基因兵种的研发在一定程度上决定了人类未来生存进化的方向，轻易不会外流。后来三大强权尘埃落定，各自也拥有四阶或者能够抵抗四阶能力的设备，局势趋于稳定。直到数年前庞贝军火和云海药业达成合作，才通过云海药业向外流出过数份普罗米修斯的成品药剂。除此之外再也没有人听说过在三大强权之外流出过四阶基因能力者。所以直到今天，必区也有人对拉木爵四阶能力者的身份提出质疑，认为他不过是欺世盗名而已。但今天李岩亲眼所见，四阶基因绝非三大强权的垄断产品。听到药师佛三个字，超感雅克的眼睛眯了眯，他白嫩的拳头捏在一起，居然不自觉间给人一种悍然凶狠的错觉，好像面对暗流汹涌的岩浆。
铁娘子告诉我，你是四阶。铁娘子？李岩扬了扬下巴，他很快反应过来。哦，维拉？李岩指的是之前逃走的双枪女活尸，也就是冬日雅克。维拉是他的身份卡上的名字。看来你已经知道了点什么。狂卓玛请不动四阶兵种为他们服务，你一定有别的目的。超感雅克盯着李岩，我不知道你想从大魔鬼湖当中得到什么，可我想告诉你，那一定比你想象的艰难。听了对方的话，李岩心里一转，一个别样的念头一闪而过。我是个荒野猎人。鬼才相信。超感雅克打断了李岩。随便你，不过我向来追逐利益，有人花大价钱买你们的基因样本，我只是奉命行事。坦雅矿业还是黑星战车？哼，他们迟早会动手。李岩摇了摇头。我的雇主来自水洲公园。说罢他仔细观察起对方的反应，女孩的脸一下子变得平静无比。水珠公园。他沉默了一会儿，气氛顿时冷了下来。最终超感雅克咕哝了一句，疯子。原本他对李岩的态度显露出隐约的退缩，可听到水珠公园四个字，那份畏缩立马消失不见，取而代之的是压抑不住的冷漠和愤怒。他抓紧裙子的边角，蓦地抽出一把黑管加特林机枪，为蓝色火舌将李岩站立的天台瞬间淹没。李岩脚步一摆，让过火舌，翱若苍鹰扑死飞蛇，超感雅克手里致命的火焰金属流带宛如一条摆荡的蓝色火鞭，却半点也沾不到李岩的身子，只是在李岩脚边炸起一朵又一朵的蓝色火花。一个呼吸的功夫，李岩自超感雅克的右肩方向扑跃而出，剑光如同一道激扬的白色劈链，自上而下将滚烫的枪管劈了一个稀巴烂，连带划破了超感雅克的裙角。超感雅克狼狈跃起，两只手徒劳地握着半截枪柄，李岩抬起眼盯在他的脸上，瞳孔当中一座巍峨的冰山虚影越发清晰起来。血战发动。狂卓玛前沿基地，梁维把几份从狂卓玛这里拿到的旧文件和上级批给自己的资料摆在一起，一目十行地浏览着。我大概明白大魔鬼湖是个什么地方了。梁维似笑非笑，把手里的几份资料从上而下标出了黑线部分。原载自苏维埃科学院学报1933年6月的期刊。我们谁也无法否认大本钟研究院对人类科技爆发式的推动作用，以及其在世界范围内的广泛影响力。尤利乌斯·罗伯特、阿尔伯特·乌尔姆、冯·卡门、艾伦·麦西森几乎囊括了所有西方国家，在科学研究领域具有影响力科学的巨匠，具有革命正义的苏维埃在大本钟里拥有一位属于自己的代理人，是一件迫在眉睫的事情。战争到来，麦哈顿计划、无尽的雅克、坦雅超深钻探开采，大本钟研究院的研究课题至少领先整个世界100到200年，无疑在这场决定全人类命运的战争当中起到关键性作用。他们对技术攻克的速度将直接影响胜利天平的倾斜。其中由祖国主要负责的无尽的雅克研究基地在日前已经竣工。原载自坦雅矿业射电探索队日志。我方基本可以断定，前苏维埃军事基地大魔鬼湖遗址附近有大量智慧生物活动的迹象，他们不仅对岭东具有深刻认识，更从大魔鬼湖的遗迹当中窃取了大量前苏维埃无尽的雅克研究计划部分的研究成果。经过本人亲自验证，这些生物不仅拥有较为完整的军备体系，并发现大量未被开发的雅克基因样本，甚至有可能找到已经失落的雅克基因算法，极大地推进五阶基因图谱的推演过程。
此区域具有高度危险性，价值同样前所未有。本人建议如下：原载自台亚矿业及狂卓玛内部交流文件，我部第六批地区地理探索日志交换已经到位，此批文件于六年前封存，其中还有部分台亚矿业经研究后决定不予开发的项目内容，可能出现偏差，请贵方酌情参考。您刚才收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从孤鹤鸟开始》，作者胡尔该，演播三山静水、刘兆坤、蔡新纯等人。喜欢本故事请直接订阅本专辑，我们下一期再见。